办身份交交了，把它领了。好，就是说晚上打打，如果打包不包打包不成的话，就那个。还是两包吗？这个就是渗透剂，渗透剂它可以，人家这个上面，看到没？哦，渗透剂，它是不会开裂的。哦，它这个就是跟那混凝土，混凝土能够相吻合。哦，粘到一起。对。如果说是水泥的话，水泥的话它会开裂，它会开裂，然后它是脆的，它脆的呢就是上面的这个水泥，这个混凝土它跟它不相结的，所以说如果是水泥的话，它把它压烂、压破，不能吻合。然后刚刚那个非固化，非固化，它就在顶装的根部，它的根部有几个。就像这个卷材，它的卷材它轻的嘛，它轻留下来，留下来就把整个卷材周边它就粘住了。嗯，桩头这边周边反正清洁一定要到位。对对对对对对，要不然好多灰土的话，扎石子这个粘不住了。它这个不，它这个非固化它跟那个其他材料不一样，它与这个少许的泥无所谓，它一压下面粘到了。你是专门负责防水？对，我专门负责的。哦，四川那边的？对，四川的。哦，这边好多都是四川的。对，因为这边基本上都是这个劳工嘛，劳工可能都是这种劳工，或者是这个木工好像不是这边的，不是四川的，劳工是本地的，基本都是四川的。哦、四川人绝大多数都是技术好，能吃苦，对，干活很积极，对，但工价比较高。是的，这价格，四川的钢筋还有模板还有砌砖，对，全国有名。这个你是哪儿的？我们老板四川的，我是河南的。你是河南的？对。晚上这要打混凝土。水泥机渗透结晶防水涂料，那边有一个水准仪啊，小组是吧？哦，立面的话用这个底油应该是也可以粘，但是最好的是用火烤。嗯，它这个粘结力比较强，更彻底一些。哎，对，应该说如果是好做的话，你看我们这，因为我们这个工地应该是人工的话也是十块。哦，你说是直接给下面的工人的？对，没那么高吧？没那么高。工人的，因为我们要保一年的漏。哦，保一年的。哦，一年，你这个主体起来了也差不多一年了，一年过后，那你这个有啥问题？不，你要给他还过来再处理。我们是交给业主管一年。哦，对，嗯，我看这个回填土啊，这些有的地方将来它容易下沉，一下沉的话你给你防水层就拉裂了，要拉裂，那不就造成你这个开裂？它这个无所谓，它这个就是半层地下室，这个漏可能性不大。哦，这一层两层或者三层的，它基层必须要好。哦，对，行。我们之前做的就是下面开裂了，水往上冒，啊，就很麻烦。对对对，那个也我们也有办法处理啊，也有办法处理。钻孔打针。哎，钻孔打针。哎，或者说比较大的，我们这边比较面积比较大的，做个葫芦网。哦。或者是其他材料都可以。嗯。你说人工就要10块。已经，我们接下来要10块。如果是工人的话，他这个7块，好，因为这个不好做了。那也是，
那边反正是一个老楼改造，他要把之前的那个沥青面给它拆下来。哦，这个沥青面还拆下来？嗯，它因为有个地方老化了嘛。对。弄下来之后再把新的铺上去。哦，这个应该是还要贵一点。哦。这个应该还要贵。不过有电机，有电梯好，人工不至于往上搬那个东西。嗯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它不是、上面有隔热，有没有隔热板？啊，我还没去看。隔热板。